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我要教大家当 UP 主做视频。那么第一个要点呢，就是不能像我现在这样讲话有气无力的，要保持一个良好的精神状态，还有保持微笑，这样呢才会比较的有感染力。Hello， 大家好，这里是一看就懂、一学就会的 PR 剪辑上分攻略，我是立新。今天我要教大家当 UP 主做视频。那么第一个要点就是一定要保持一个良好的精神面貌，传递正能量。所以一定要表现得很专业、很自信的样子。上节课我们重点讲解了上镜、布景、打光、收音等实操要点。那么接下来我们又要回归重点的剪辑环节啦，一起来了解 UP 主制作视频的工作全流程。随着 B 站越来越好的发展，从原来受众较小的小破站，发展到现在年轻人最喜爱的平台之一，这其中自然少不了众多 UP 主的功劳。越来越多的小伙伴们开始尝试在 B 站发布自己的剪辑作品，有数码开箱视频、游戏攻略视频、电影解说视频、旅拍 vlog 视频等等等等，给大家带来了无数的欢乐。晚上躺在床上刷 B 站，一刷就是一整晚。说实话，我之所以萌生想要学剪辑做视频这个想法，就是因为天天刷 B 站，看完大神们的作品后，也想像他们一样能够做出好的视频来。想必像我这样萌生学剪辑做视频想法的人也不在少数。接着慢慢的，我发现越来越多的 UP 主开始在 B 站分享自己的学习心得、工作经验，诸如高效低成本学会英语，不错不错，投个硬币。如何才能在短时间内提高学习成绩？可以3连一下。从普通小学到 Top 2硕士，收藏一下。做人要有梦想嘛。然后在床上翻了个身。不知不觉 B 站从我认知的一个娱乐平台变成了一个学习平台，这就有意思了，同学们，我在 B 站学习呀。所以说同学们，不要以为 UP 主离我们很遥远，非要做出很厉害的剪辑作品来。其实只要你有自己的一些经验心得，可以是学习上帮助你快速背单词，也可以是工作上帮你快速整理 Word 文档，甚至是游戏上帮你快速上分的小技巧，都可以当 UP 主做视频来分享一下。这节课咱们要学习的案例就是上节课上镜要点成为 UP 主的必备前提这一整集的剪辑流程。我从其中节选出了开头3分钟左右的一个小片段，比较有代表性的一个小片段，我会给到大家这部分的案例原文件，从花字制作、生动化呈现、录屏处理等多个角度详细拆解上节课的制作要点。学完这一集，无论是学习方法、工作心得还是游戏经验之类的视频，依葫芦画瓢大家也都能知道如何剪辑。也祝大家能够早日成为学习区的 UP 主。可能有小伙伴会害怕说，我并不想当 UP 主，也没有什么特别拿得出手的经验心得，是不是就不用听这节课了呢？其实不然，本节课是借着拆解 UP 主制作视频工作流程的案例，来给大家讲解做视频最核心的剪辑技巧。绝大部分视频都可以分为2大板块：出镜讲解部分和录屏讲解部分。出镜讲解部分，花字剪辑是重点，也是一会儿我们学习的重点。录屏讲解部分，如何录制视频和配合讲解做动画是剪辑的重点。学会了这些剪辑技能，各种类型的视频剪辑你都能驾驭得来。好了，话不多说，我们赶紧进入录屏讲解剪辑的重点知识吧。先来看一下我们这节课要学习和模仿的案例。这是上节课出镜要点那一集的剪辑工程文件，这是一个3分钟的精简版，我来给大家拆解一下，剖析其中的剪辑要点。学完这集，你也能做出像上分攻略这样的精致视频啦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工程文件包含哪些板块。最上面是一个字幕层，这个不用多说，第2节课我就教过大家如何加字幕，一会儿再细说这个字幕的具体参数。然后下面好几个轨道是放花字的，像这样点缀画面的素材都属于花字。再然后是视频层，包含前面的出镜部分，还有后半段的录屏部分。最后是音效层、背景音乐层。这些视频原素材我都已经打包好，放在了作业集大礼包里面，大家记得下载一下，然后跟着我一起动手练习。首先第一步，我要教大家如何录屏，因为还是有很多小伙伴不会真人出镜，主要靠录屏来做视频的。给大家推荐一个超级好用的软件，叫做 Ocam， 它大小只有9兆，但是它功能齐全，非常强大。在作业集大礼包里面，我已经把这个软件的安装包放在这里了，或者我们也可以直接百度 Ocam 来下载它的最新版。安装之后打开它，如果你要录音的话，先确保一下你的电脑上面是插有麦克风的，没有专门的麦克风的话，去找一个带有麦克风的耳机也是可以录音的。我们先来到最右边这里，看一下这里的声音，点开它，
这里有个录制系统音啊，这个记得要勾上，这个还是比较重要的。如果你不勾上这个的话，一会儿你的电脑放歌或者放视频的话，电脑的声音就不会被录进去。然后接着选择你的麦克风。我们再来看一下，这里有一个绿色的框，这个框住的范围就是一会儿会被软件录制的区域啊，我们一般把它全屏录制就行了。确定你的范围之后，我们点击这里的红色的按钮录制，接着你说的所有的话都会被录进去，包括电脑里面放的一些视频啊、音乐什么的。然后这里还有一个停止啊，比如说你录到一半，需要卡壳了，就不知道该说什么了，你可以去翻一下手机上的资料啊，翻一下你的笔记啊，想好之后我们再点一下继续，然后继续录音啊，就这么简单。然后全部都录好之后，再点击这里的停止，点击这里的打开，就可以看到你刚才录制的视频啦。总的来说还是非常简单、非常无脑的一个软件。左上角这里有一个菜单选项，点开之后有更多的设置，比如说录制这里常规质量，这个比较重要。一般我们把质量设定为非常高，这样的话你录制出来的视频就会比较高清一点，当然它的体积也会稍微大一点。在效果这里还可以设置你鼠标的一些特殊效果，比如说你可以给它设置一个圆环效果，这样你点某一个地方它就会有一个圆环扩散出来啊，又或者是这个把你的鼠标变大一点。总的来说还是一个很不错的软件。设置完之后点击确定，这样这个软件你就会用啦。一般来说我们平时录屏时用这个 Ocam 就够用了，但是如果你对这个录屏的要求比较高，需要录制一些高清的视频的话，那么推荐你使用另外一款软件，叫做 OBS， 也就是我现在正在使用的这款录屏软件。我们百度一下 OBS 就可以进入它的官网，然后点一下你需要的这个版本就可以下载到它。下载好之后安装一下，来到左下角这里有个场景，我们点击这里的加号新建一个场景，然后来到来源这里再点击这里的加号。如果我们选择这个显示器捕获的话，那么你整个画面都会被它录制进去。如果你只要录制某一个游戏的话，那么你可以点击这里的游戏捕获啊，不过大部分情况下我们都是选择这个显示器捕获，确定，然后在这里有一个开始录制，点击开始录制之后就开始录制视频了。等你录完之后再点击这里的停止录制，那么你的视频就录好了。来到左上角这里有个文件，点击显示录像就会显示你刚才录制的视频。其他还有一些选项我也简单的讲一下，比如说我们点击这里的设置，这个页面看起来还是很复杂的，不过我们一般不用管，我们主要管这个输出就行了。视频比特率越高，你录制出来的视频体积就会越大，也会更加的清晰。不过我们一般2500啊3000左右就差不多够用了。编码器这里看个人情况，如果你电脑的配置比较低的话，可能选第一个比较好。如果你电脑配置还行，尤其是这个显卡还不错的话，就建议选择这个硬件，可以分担一下你的 CPU 的压力。在下面这里还可以更改一下你录像的保存位置。录制质量我推荐选择这个近似无损的质量，大文件大小，主要就是这些设置，其他默认就行了。然后点击确定，还是老样子，点击开始录制就开始你的录屏，点击停止录制就结束。 OK， 回到我们的案例，有了前面的拍摄部分，也有了后面的录屏部分，那我们就要开始正式的剪辑了。下面第二步降噪，这一步特别关键。如果大家之前有拍摄或者录屏的经验的话，你就一定会发现，你录制出来的视频戴上耳机仔细听，总能听到一些滋滋的噪音，尤其是在一些没有说话的地方尤为明显。我这里给大家放一下这个噪音声。一开始我以为是我的麦克风出问题了，但是其实完全不是。即便你的麦克风再好，你周围的环境再安静，但是你录制出来的视频总是有这样滋滋的声音。那么这个声音该如何处理呢？这个就需要用到我们一个处理音频的神器 AU。 大家把 AU 装好之后， PR 和 AU 可以实现一个很好的联动，它们都是 Adobe 系列的产品。但是要注意的是，你的 PR 版本和 AU 的版本要尽量保持一致。比如说你的是2019版的 PR， 那么你的 AU 最好也是2019版的，不然可能出现没有办法联动的情况。安装 AU 的方法和第一节课讲过的如何安装 PR 的方法一样，去 Adobe 的官网下载好 Creative Cloud， 然后就可以找到这个 AU 并下载安装了。我们来具体看一下这个问题。来到左下角这里，我们先新建一个练习序列，1920×1080方形像素5场，其他的默认。然后把我们的视频原片拖进来，这个视频原素材在作业集大礼包里面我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，我们直接拖到我们 PR 里面来用就行了。然后我们来仔细看一下这个视频，我有说话的部分，右侧这个音波就会抖动，但是我们仔细看
后面半段我已经不说话了，但是这个音波还在跳。我们来播一下，你看这个地方它就有噪音，只不过我们现在录出来这个视频，这个噪音不是很明显。那我们该如何消掉后半部分的这个噪音呢？我们选中我们的视频，然后右击，在 AU 中编辑，点一下它，然后你的 AU 就会自动打开，并把刚才那段视频的音频给它提取到你的 AU 里面来。我们来看一下结尾部分，看这后面明明已经没说话了，但是它这个音波还在不停的抖，那么这个地方它就是噪音的这个滋声。接下来我们把这个视频给它降噪一下，降噪的步骤其实非常简单。我们先找到一个没有人说话部分，是一个纯空白的部分，那么这个部分它就只有噪音了。我们大概选中2秒左右就行了，差不多就这么长，2秒就够了。然后来到上侧，这里有一个效果，接着我们选择降噪恢复，来到右侧这里捕捉噪音样本，它的快捷键是 Shift 加 P， 我们点一下它，接着我们 Ctrl 加 A 全选素材，再来到效果这里，还是降噪恢复，来到下面这个降噪处理，它的快捷键是 Ctrl 加 Shift 加 P， 点一下它，接着我们把这里的参数改成85和40，这是一个决定降噪力度的参数。如果你嫌力度太大的话，可以把85改成60或者50左右。不过一般来说，我综合经验来看，85和40是我觉得最合适的一个参数了。然后我们点击这里的应用，接着后面的噪音部分就会被完全消掉。我们再来播放一下这个地方，可以看到，这个时候它的音波就几乎不动了，那么后半部分的噪音就被我们消干净了。因为我录制的时候使用的这个麦克风还是比较昂贵的麦克风，所以它本身的噪音就比较小。如果你用的是一些比较普通的、比较廉价点的麦克风的话，它这个噪音部分就会尤为明显。那么这段素材的降噪就处理好了。这里还有一个降噪的小技巧给大家一起讲了，就是我们可以利用快捷键快速完成降噪。还记得刚才的流程吗？我们先来到一个结尾处，一段没有人说话的地方，捕捉一下噪音样本，大概2秒钟就够了。然后在英文状态下的输入法，按快捷键 Shift 加 P， 再 Ctrl 加 A 全选素材 ，Ctrl 加 Shift 加 P， 换出这个降噪的面板。你之前已经输过数值的话，它就会一直沿用你之前输入的数值。再点一下回车，这样就完成了。我们撤销回去 ，Ctrl 加 Z， 回到一开始。如果你手速够快的话，3秒就够了。选中素材 ，Shift 加 P，Ctrl 加 A，Ctrl Shift 加 P， 回车一下。好的，打完收工，行云流水，一气呵成。降噪完成之后，我们来到第3步，匹配响度。什么是匹配响度呢？有时候我们录音的时候，麦克风离你的嘴很近，那么毫无疑问，你录出来的声音就会比较大。如果有时候你的麦克风离你比较远，那你们录出来的声音就会比较小。尤其是不同的设备录制出来的声音，音量大小也是不一样的。如果你不处理这个音量大小的问题的话，我们的视频里面声音它就会一会儿大一会儿小这样就很难受。前期录制的时候是不可避免会发生这样的问题的。那么该如何让所有视频的声音大小都一致呢？那么这个时候就需要用到我们 AU 当中匹配响度的这个功能了。匹配响度就是把我们声音的响度、响亮的程度给匹配到同一个水平线。在 AU 的上方来到这个窗口面板这里，我们点一下这个匹配响度，然后这里就会多出一个匹配响度的面板。第一次打开的小伙伴注意一下，这里有一个拉杆是可以拉出来的拉出来之后才可以设置一些参数。我们先把我们的这个音频给它拉进来，接着我们改一下这个参数，匹配到设置为这个 ITU 杠什么什么3这个响度，目标响度-15，容差2，最高实际峰值电平-2大家都按照我这个参数来进行设置就行了。这个是我测试下来比较好用的一个参数。根据国家电视台的一个标准，一般这个响度是-24，但是我实际使用下来发现这个-24这个声音还是太低了，有点小，所以我一般都给它设置成-15。然后我们观察一下右侧这个音频现在我还没有给它匹配响度，可以看到这个声音的这个音波还是比较小的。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声音声音也是比较小的。这里是一看就懂医学聚会的 PR 剪辑上分攻略。然后我点一下这里的运行，你看所有的音波它就变长变大了，那么它的声音也会变大。我们再来听一下，感受一下。这里是一看就懂医学聚会的 PR 剪辑上分攻略。OK， 把这个音频降噪完，匹配完响度之后，我们点一下 Ctrl 加 S 保存，然后来到文件这里，点击全部关闭，再回到我们的 PR， 然后你的 PR 就会自动替换音频。那么同样的，我们把第2段视频也给它降噪匹配响度一下另外说一下，第3段视频就不需要降噪和匹配响度了，我已经给你们处理过了。前2段视频是原素材，给大家降噪匹配响度用来练手用的来到第2段素材，右击在 AU 中编辑，捕捉一下噪音样本，
拉到匹配响度里面来，点一下运行 ，Ctrl+S 保存，全部关闭。OK， 那么这个时候你所有的视频和音频都已经初步处理好了。第4步，处理废片。每个视频的开头和结尾都有一些废片，我们来看一下。比如说一开始是我一个准备的过程。Hello， 大家。前面这3、4秒就是属于废片，我们要把它去掉。正常情况下，我们是用剃刀工具 C 把前面的砍断，然后 V 选择工具，然后 Shift 加 Delete 波纹删除掉这样处理实在太麻烦了，我们 Ctrl+Z 撤销回去这里我推荐大家使用 QW 法来快速处理废片。我们把时间轴指针摆在一个合适的位置差不多这儿就可以开始了。然后我们选中你的素材，按一下 Q 在英文状态下的输入法按一下 Q， 你看前面它就会自动删除，并且波纹删除掉。再来到结尾，结尾这里也是有一段废片心得，准备这个录像的结束，这里有个准备过程也是要给它去掉。那么如果我们用 C、V、Shift 加 Delete 这样还是太慢了这里我们可以用 W 把时间轴指针摆到一个合适的位置，选中它之后按一下 W， 看结尾它就会自动删除，并且波纹删除掉。那么这个也是同样的道理这里还差一步，后面这个片子是 720P 的，所以我们要右击它，然后给它缩放为真大小，这样它就铺满全屏了。那我们继续把前面的废片给它砍掉，前面这部分时间轴指针差不多在这儿这么个位置，选中它 Q 前面的去掉，在这儿自我啦 W 好的。最后一个录屏已经处理过了，所以基本上不怎么需要改动。废片处理好之后，我们进入第5步花字制作。我们先来看一下什么是花字，像这样在画面上弹出来的字就是花字。我们平时看综艺节目的时候就经常能看到，在画面中起到辅助说明的作用。很多 UP 主做视频也会用花字来强调重点信息。总之，花字的主要作用就是划重点，帮助观众第一时间 get 到重点信息。另外，花字也能让你的视频更加的生动，更加的好看。那么该如何制作花字呢？大部分综艺节目里面那些动态的比较高端的花字都是用 AE 做好了的，或者是 PS 做好之后导成图片素材加到 PR 当中。本套课程的花字也是先用 PS 做好花字模板，然后导成图片来使用的。这个模板我也会在作业集大礼包里面送给大家，一会儿再教大家如何使用。我们先来看 PR 也能做出简单好看合适的花字。现在我们就用 PR 做个简单的花字练练手，比如说这个经验心得这么一个花字，我们还是利用旧版标题来做花字，因为它的功能会更加丰富一些。我们先来观察一下我们要模仿制作的这个花字。简单花字总的来说就是4个元素组成的：字体、颜色、描边、阴影。修改这4个元素的参数，可以排列组合出无数的简单花字。下面我们开始尝试制作一下。来到左侧，我们点一下这个 T， 画一个文本框，记得给它画大一点。输入你的文字，输入的文字不见了或者变成了乱码，不要着急，我们要给它改一下字体就行了。点一下这里的下拉菜单，更改字体。我们选择阿里巴巴普惠体，这是一个免费可商用的字体。这里选择 Heavy， 这里还有一个参数可以调一下字体的大小或者字间距等等的，这个后面我们就暂时不调了。来到右侧这里有一个填充，填充可以更改这个字体的颜色，像这样，我们Ctrl+Z撤销一下，这里就用它默认的白色好了。接着我们添加描边，选择这个外描边，点击添加，类型选择边缘，大小20，填充类型实底，颜色差不多是黑色就行了。那么这个描边也做好了，接着我们再给它添加一个阴影，把阴影前面的勾点亮，然后来到颜色这里，点一下这个色块，更改一下它的颜色，可以直接用取色器来吸一下画面的颜色，点一下对应的地方就行了。或者利用 QQ 的截图功能，鼠标点到对应的位置，它就会显示这个颜色的色号，像这里它就是10202555，那我们也是可以用这个办法10202555，确定。那么这个紫色就给大家定下来了，不透明度100%，距离10，扩展0。那么这样这个花字就算做好了，是不是也很简单？做好之后点击右上角，在项目这里找到你刚才新建的字幕，把它拖到时间轴来，那么这个就是你刚才新建好的花字。不光如此，我们还可以把它存成样式，这样你下次做花字的时候就可以快速套用这个样式了。我们双击一下这个字幕，选中它之后，来到旧版标题的样式这里，点一下这个3道杠，这里有个新建样式，给它命个名字，确定，这里就多出了一个样式。接着我们再点一下右上角的叉，我们再重新做一个文件新建旧版标题，确定，随便打几个字上去，选中它之后，来到下方这里找到你刚才新建的样式，点一下它，你看样式就会自动套用啦。
是不是非常简单？大家也可以自行调整右侧的这些参数，然后设计一个自己专属的花字。比如说我们再随便新建一个，这次我们不要阴影了，把它的外描边给它改成白色，大小在40左右，再把它本身填充的颜色给它改成这个紫色，或者是你心仪的一个颜色。看，这样简简单的花字也是挺好看的。同样，你也可以给它保存一个样式。顺带给大家展示一下我们字幕图层的参数，我们双击进来看一下。阿里巴巴普惠体62的字号大小，白色的填充，黑色的外描边，大小17，然后是一层淡淡的阴影，参数如下。PR 能做的花字差不多就这些了，更复杂的一些设计最好还是借用 PS 来完成。在课程及大礼包里面可以找到课程的 PSD 花字模板，这个需要用 PS 才能打开，使用前记得先安装一下字体。我们不用去管它是怎么做出来的，只要知道怎么用就行，就像套 AE 模板一样。我们先来做一个最简单的花字，来到左上角，我们选择这个选择工具，它的快捷键是 V， 来到上方，确保这个自动选择的这个勾是给它勾上的。后面这里我们选择图层，然后点一下你要改的这个花字模板，选中它，来到右侧这里可以看到这个花字就被你选中了。然后我们双击一下这个 T， 然后更改你想要的文字。打完字之后点击这里的勾就算完成了。然后我们来到右侧这里，选中你这个花字是在这个文件夹里面，看这个文件夹里面也只有一个东西，然后我们点击它，然后右击快速导出为 PNG 啊，同时你这个 PS 版本最好也是版本稍微高一点的，不然的话它可能没有这个功能。点击这个快速导出为 PNG， 选择一个文件夹保存。来看，这就是我们刚才做好的这个花字，把它直接拖到你的 PR 里面去剪辑就行了。我们再来做一个稍微一点难度的，比如说这个，还是选择一下你要改的字，然后来到右侧这里，可以看到这个字就被选中了，双击一下它，把另外一个字也给它改了，点一下它，来右侧这里双击。我们只需要前面两个色块，是不是？来到右侧这里，可以看到这里有个色块2的文件夹，它就包含了这个色块2，也就是这个操字的这个色块。这里还有一个色块1，这个文件夹就包含了我们的10字。那我们现在只需要前面两个色块，只需要色块1的文件夹和色块2的文件夹，我们给它折叠一下。通过这个小眼睛也可以看出来，这个色块1和色块2是我们的目标。然后我们选中色块2，按住 Shift 键，再点一下色块1，那么这两个文件夹都被选中了。我们按下快捷键 Ctrl 加 G， 在英文状态下的输入法按快捷键 Ctrl 加 G， 这样就生成了一个组。那么这两个字它就被放到一个新的文件夹里面去。然后我们继续之前的操作，右击快速导出为 PNG， 保存。看，那么这两个花字也做好了。最后再来做一个稍微有点难的，我们来做这个花字。点中它之后，来到右侧这里，这里有个智能对象这个图标，我们双击一下右下角的这个小图标，双击就可以进入一个新的界面。然后同样道理，我们也是双击这个 T 给它改字，打上勾，然后给它调整的位置稍微正一点。然后下一步很重要，按下 Ctrl 加 S 保存，关掉这个界面。再看，这样的话这个花字就做好了。那我们还是选中它，来到这儿。如果你要把这个1也给它导出来的话，那么你就把整个文件夹导出来。如果你只需要用下面的这个的话，那我们只需要选中下面的这一个图层，然后右击快速导出为 PNG。OK， 这个花字也做好了。其他的花字在作业集大礼包里面我都给大家准备好了，我们可以直接拿来套用。其实也不多，也就这几个花字。回到我们的 PR， 准备好花字之后，我们来到第6步，生动画剪辑，其实就是给我们的花字加一些动画。我们来到这个时间轴，一个来看。最开始是弹了一个人名条素材，这个素材也是在我们的这里面，把这个直接拖进来就行。这是用 AE 制作的一个模板，然后调一下大小，放一下位置就行了，这个不用多说。Ctrl 加 D 添加一个淡入淡出。再看一下这边啊，这个效果也是特别简单，把我们的对应素材给它拖进来，改一下它的大小和位置，根据说话的节奏设置一下持续时间，最后再 Ctrl 加 D 加一个交叉溶解，那么这里的效果也做好了。啊，这个是刚才测试用的花字，给它去掉。哎，这里有一个关键的动画，我们可以仔细看一下，
它有配合我说话的手势做一个小动画。那么这个效果是怎么做出来的啊？其实也是特别的简单，把这个渐渐性的拖进来，拉到这儿来，一个很简单的关键帧动画。先把下面这个 Shift 加 E 不启用，来我们这个新的再给它做一遍，差不多150%左右的大小，点一下这个运动，这里就多出来一个框，然后我们把它调整到一个合适的位置，或者也可以直接调节这里的参数来调整它的位置，也都是可以的。那么一开始它要先偏上一点点，在开始的位置我们打开位置和缩放的关键帧，然后往后走一点，再把它往下沉一点，根据我们这个手势做一个这么个顺势的动画，然后再把它稍微放大一点到200左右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效果。那么这个效果就出来了，但是还差一个淡入淡出的效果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可以直接在这里利用这个不透明度，一开始的不透明度是0%，然后到后面是100%，那么它慢慢就有个淡入淡出的效果了。这是一种方式。好，或者还有一个更简单的方式，我们先把这个不透明度去掉，我们可以直接 Ctrl 加 D 添加一个交叉溶解，缩短一下它的时长，那么也是可以达到这么一个效果的。这就是一个花字逐渐向下，并且慢慢放大，还有一个淡入淡出的一个运动效果。再到后面来，这儿还有一个这个练练练3个字砸下去的效果，其实做起来也是非常的简单。我们先把其中另外2个 Shift 加 E 给它隐藏掉，只看其中一个。那么它一开始缩放是1100%，哇，这特别大啊！其实我们看一下，它原来就长这样，只不过我们在缩放这里的关键帧打开，它一开始的时候特别大，然后往后3到5帧左右，再把它大小改成120%，这样的话它就有一个从屏幕外面往里面砸的这么一个感觉。然后其他2个练练练也都是给它复制出来，只不过改一下它的位置而已，这个应该也很好理解。像这样用关键帧配合花字做动画的效果还有很多，可以很好的让你的画面更加的生动。平时我们看视频看综艺的时候，可以多留意一下他们是怎么做这个关键帧动画的，这样你也能模仿做出很多动画来。不过我这么爱你们，肯定不会只说让大家自行去模仿的啦。这里给大家分享一下我制作的一套花字动画模板，可以让你一键套用各种关键帧动画。这些都是我多年来做视频整理下来的关键帧动画，这里全都送给大家。我们来看一下，像这样的动画用在你的视频里面是一个很好的加分项。其实它们的制作原理都很简单，我们随便点开几个看一下，来拆解一下。说白了就是位置、缩放和旋转，调整这几个属性的关键帧，只要你有耐心，自己也能做出来。大家可以自行模仿一下，练一下自己打关键帧的水平。接着我们来讲讲这个模板怎么用。首先最初级的，不光是用这个模板，我们平时做完关键帧动画之后，如果你对做的这个动画比较满意的话，你也可以把它保存下来作为预设，这样以后就可以一键套用。怎么保存预设呢？我们来到这个效果空间这里，点一下你要保存的这个关键帧的这个属性，然后来到这里右击一下，然后我们点击保存预设，给它命个名字，运动预设001。这里我们一般选择这个定位到入点啊，如果用默认的缩放的话，这样的这个比例它都会等比例的拉伸，会导致你的动画做的比较的慢啊，其实不是很好用。我们一般选择这个定位到入点会比较合适一点。确定，然后我们来到我们的效果面板，在预设这个文件夹下面点开来，你会发现，哎，这就是我们刚才保存的这个预设，使用起来也非常简单。回到我们的这个案例，来试着用一下，把我们刚才做的这个用旧版标题做的这个字幕给它用一下，看一下啊，这就是我们刚才用旧版标题做的啊。不过需要注意的是，在应用你的这个效果之前，记得先把你做的这个字幕给它拉到这个画面的正中央啊，不然的话可能会出现一些位置上面的问题。拉到正中央之后，来到效果这里，刚才你保存的预设，给它拖动一下，拉到你的素材上面。我们来看一下效果。哎，你看这个效果就自动应用上来了，是不是很简单？还有另一种情况，如果你是用的 PS 直接导出来的 PNG 素材的话啊，那就更简单了，直接拖动你的预设到上面来，就可以一键加载了啊，也很简单。这种方法比我们直接使用复制粘贴属性的方式会更好一点。再回到这个模板，这里有好多的这个动画预设，如果你一个保存太麻烦，在做一集大礼包里面我已经做好了一个动画预设的合集包。如何使用这个合集包呢？来到我们的 PR， 来到效果面板，然后随便点一个，右击导入预设，
把我们的预设导进去，双击一下。接着预设这一栏就多出了好多的动画，我们可以直接套用了。拖动预设到你的素材上，就可以一键生成。这么多预设，一般来说已经足够大家使用了，很好用的一个东西，可以让你的画面更加的生动。等你打关键帧的水平高了，还可以这样来到效果这里，右击导出你的预设，就像我这样，你可以把你的预设挪到另外一台电脑或者分享给别人使用。除了像刚才那样打关键帧做动画，其实还有一种更加简单、更加方便的方法，那就是利用 PR 自带的转场来做动画。比如说这个，你看，我们来看一下，这个其实就是第一节课做电子相册的时候用到的立方体翻转啊，有没有？其实特别的简单。我们把它删掉，我们再来一遍，把花字拖到我们的 PR 里面来，然后改一下它的大小和位置，差不多就在这么一个位置吧。然后来到我们的效果里面，在视频过渡、3D 运动、立方体翻转，给它拉到我们的视频最开头。我们来感受一下，哎，是不是特别简单？那这是一个进入动画，它还差一个退出动画，拉到它的尾巴，它就有个立方体翻转效果了，是不是？翻进来再翻出去，它持续的时间稍微久一点，因为我这里还有一个音效来配合它这个翻转效果。OK， 这样效果就做好了，还是很简单的，其实就是4组花字来给大家做练习，有用关键帧来完成动画的，也有用 PR 自带的转场来完成动画的。大家把这2种技法掌握之后，那么就明白这个剪辑它是怎么一个道理了。给花字做完动画之后，我们来到第7步，添加音效和音乐，这个也是很重要的环节。我们先来看一下本集案例所用到的音效，像这里有这个啵啵啵的音效，光、收音、实操这几个板块。练这种废话了。利用 Memoji 这个动态表，像这样合适的音效可以很好的辅助花字来强调重点，也能让你的画面更加的生动。这些音效在作业集大礼包里面我已经给大家准备好了，做作业的时候可以直接使用。在一开始的素材大礼包中有一个专门的音效素材合集，里面这个文件夹是我整理过的非常好用的音效素材，可以很好的辅助你的花字呈现。平时我做剪辑时也是基本上都用的这里面的音效，另外2个文件夹的音效也很实用。如果你还觉得不够用，就去爱给网自行下载，这个网站之前已经讲过了，有非常多好用的音效可供下载。另外还有一个音效网站，这里也一起推荐一下，那就是站长素材。进来之后，我们先点击这里的 MP3， 然后输入你想要的音效，比如说闹钟，可以鼠标放上去，可以先预览一下音效，确定之后来到下方选择 MP3 格式，直接右击目标另存为，或者点开之后来到这里面点击这个下载按钮也是一样可以的。音乐素材在这个03音效里面也给大家准备好了，我们直接拖到 PR 里面使用就行了。不过我们这里需要注意的是，加音效和加音乐的时候一定要注意一下它们的音量。音效拉进来使用之后，需要适当的给它拉低一下音量，比如说拉个-5或者-8左右，不然音效的音量太高的话，可能会干扰到你主讲的内容。背景音乐的音量也是尤为重要，一般我会把它拉到-25到-30左右，这样的话就可以基本保证你的背景音乐是若隐若现的，它不会干扰到你主讲人说话的声音。如何调节音量之前也讲过了，我们来到这个音频剪辑混合器的这个面板，然后这个 A1 轨道就对应下面的 A1 轨道， A2 轨道对应下面的 A2 轨道，然后比如说这个背景音乐它在 A5 轨道上面，那我们来到 A5 这里，给它拖动一下这个滑块，拉到-30左右就行了。录屏时的字幕有时候会做一些标黄处理，也是相当于一个划重点，相当于一个小花字吧，做起来也是特别简单。比如说我们双击一下这个字幕，我把新建2个字也给它标黄一下，那么我们选中它之后来到这边填充颜色，点一下它，改一下它的颜色。我用的这个黄色的色值是 F6 F002， 确定。看这时候新建2个字也变黄了，是不是也是很简单的一个小操作。第8步，处理录屏。细心的小伙伴已经发现了，我们的录屏会做一些放大缩小的动画，点击中间就像这样放大视频的局部，以方便观众看清按钮。这个制作起来也是非常简单，还是关键帧动画的应用。我们选中我们的视频，
来到效果空间这里，我们先把这些关键帧给它去掉，重新做一遍。一开始是这么一个样子啊，画面总的来说是比较小个儿，然后我们找到一个合适的点，比如说差不多就在这儿吧。来到效果空间，把位置和缩放前面两个关键帧给它点亮，然后我们打个点，然后按住 Shift 键加小键盘的右键按2下，按2下右键，这样的话就是往右10帧，再给它打2个点。给后面的点设置一下参数，缩放到200%左右，然后调整一下它的位置参数，这样的话这个下半部就被放大了。我们看一下效果，回复一下，点击中间的看这个效果就做好了。然后我们再来到一个合适的位置，再做一个结束的，比如说这里吧，这个加号就可以看下一个画面就要看到整个画面才行了。那我们来到一个合适的位置，这里先打2个点，然后同样的按住 Shift 键加小键盘的右键按2下，往右10帧，再打2个点。这2个点我们可以直接利用这个重置参数的按钮，给它重置回最开始的样子，这样的话它就有一个退出动画。点击这个加号就可以新建一个，这样就差不多了。这集的案例还挺长的，把视频开头的这个第一段视频的字幕做一下，掌握这个知识点就可以了。最后我们来总结一下这个案例的要点，看看我们学会了哪些知识点。首先第一个，我们学会了用录屏软件 Ocam 和 OBS， 以后大家也能自己录屏了。接着我们用案例原视频学会了降噪和匹配响度，以后大家处理自己的视频的时候都要记得先降噪再匹配响度一下。再然后我们学会了用 QW 法去掉片头和片尾的废片，这个方法可以大大的提高我们处理废片的效率。接着是制作花字，可以用 PR 的旧版标题模仿着设置一个自己的花字，也可以直接用我给的花字模板，用 PS 导出 PNG 格式的花字拖到 PR 当中来用。做好了花字就要给花字做动画，可以用关键帧来做动画，也可以用 PR 自带的转场做动画，这个地方还有很多的小技巧，下节课我会重点讲解。花字动画搞定了，就是加音效加背景音乐，然后适当调整一下背景音乐和音效的音量，最后处理一下录屏，加一些放大缩小的动画，然后上字幕检查一下，来到最后一步第9步导出视频 Ctrl+M， 中等比特率或者高比特率自己看情况选择，点击导出，等待一下，你的作品就完成了。以上就是本节课的全部知识点啦。这节课的作业是自己拍和剪，完成一个时长在1分钟以上的小视频，题材不限，可以利用作业及大礼包中素材重现本节课的案例。当然，更加鼓励你自主创新，根据自己的经验心得，尝试自己做一个视频来表达你的想法。下节课我们会重点讲解如何制作好玩有趣的特效，让你的视频节目效果堪比综艺节目。好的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